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福气来源，我是刘浩明。伊讲到总图之家，莫如总出身，大部分人都想到讲，有谈过一名的呢，睇新闻地位，希望的新闻哦，社会新闻。但是我哋真正有了解，乜講到總出身，伊應該係公用嘅身份冇，莫如講，其實我哋係咪有能力去救嘅總出身，表現可以過無強用嘅身份咯。喺屏東有一個特別的長壽人嘅安置機構，叫做飛夢林。比夢林，而係用一種結合咗公家單位同民間單位合作方法，結合咗社會工作同教育工作，俾我哋呢生意呢打出一個安心、放心、從路卡一所在嘅地方。我哋今日有請到嘅，都係我哋呢3委員社會慈善基金會嘅董事長龐董事長同我哋呢羅院長都嚟現場。龐董事長好，主持人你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還有我哋呢羅文璇羅院長。是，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係，龐董事長，我請問一下吼，你當初做乜我想要創立飛夢林也要機構呢？也做從30年前來到南部，做業務嘅時間係一個銀行，一個細個嘅當嘅心，佢介紹我參加一個慈善會，伊當嘅就300塊。就用去做一些天數一些家庭變故嘅家庭。隔一年，我們在高雄旗山的山上，慰問一個婦人家。他先生生病很久，過世，錢用完，有帶個5個小孩，要出養，就是分給人家養的時候捨不得，但是自己帶又沒有能力，我們看了。總心酸，就想有沒有辦法，我們去成立一個中途之家。隔年，我們就用這樣，在觀音山成立一家育幼院。我常常想，那叫做3違的時代，叫做違章、違建、違法。當時只是滿懷理想，我這樣一待就30年，到後來那個地方有合法購地立案成立，我30年任期滿，我卸任。離開，所以說30年以前的係先成立的育幼院，這個觀音嗰片係咪？嗰時其實係專門輸養嘅生意呢。家庭變故，沒有能力照顧的，這樣大概前後有300多位小孩。剛我請問一下，這樣的育幼院，伊幾時在開設運用的呢？那時候都是自己對外募款，善心人士的支持。前後有300個嘅潛規胎呢，係啊，咁做乜嘅？做係30年嘅育幼院嘅院長，係咧係以為成立一個飛夢林，而且一叫比夢林也係乜嘅意思啊？當時我卸任之後，有之前屏東縣屏東縣跟周院長，請來，就是他是一個教育專家，他很期待照顧一些家庭變故、家庭有問題。又有中輟的孩子，我很感動，就想，那我們盡力看看，就參與飛夢林家園嘅規劃。因為我可能從我哋嘅觀眾朋友說明下講，因為像一啲屬於我哋講安置嘅長壽人啊，其實係唔多本人講本社會去網絡嗰度其他單位去接觸嘅嗰度生意咧，但是一定嗰度喺我哋係。中輟的，我們的所謂的中輟生，某的家裡面可能沒有辦法照顧這些小朋友的中輟生，但是伊哋的問題吧，冇太多講，我哋的社會局介入，好幫人送醫，買個青少年之家用嘅，嗰時一條灰色地帶生意，就變成人的飛夢林的生意係咪？係啊。咁飛夢林係乜嘅意思呢？我哋的比夢林係乜嘅意思呢？Family 就是英文嘅綠卡意思咯，哈。係。嗰按你意思都講。人大做伊都係講像綠卡一樣安尼地方係咪？係啊，從在成日呢，佢來到飛夢林家園，佢有個家庭嘅愛。咁
甲个种落卡吧，从我哋家庭用嘅吧，我哋迄暝24點鐘落係睇個現咯，係啊，睇個現咯，休息。甲伊人喺意義咧規劃很樣咯。是这样子啊，飞木林家园其实刚开始规划的时候，我们就是期待它是一个家的概念，因为这些孩子来自是破碎的家庭，或者是有很大家庭问题的，例如说我们现在有很多的孩子，他的家庭是犯罪的家庭，好，犯罪成员里面轮流的进出监狱，好，那犯罪的因素有很多，有可能是贩毒啦，好，有可能是暴力啦等等之类的。那么孩子在这样子的家庭长大，他可能对于家的概念是缺乏的，他不知道一般正常的爸爸妈妈长得什么样子。他印象中的爸爸可能就是喝醉酒了，就是打人，好，或者是从来没看过爸爸，因为爸爸年年出个监狱安是，然后有可能妈妈有很多的同居人，今天是这个叔叔，明天是叫那个叔叔，所以孩子对家庭的概念其实是模糊的。那么我在育幼机构这么多年，我看过很多的孩子，他对于家的概念模糊，对于爱的渴望。好，所以我们希望营造的是一个家的概念。所以在这个服务的过程里面的设计，我们都是家的设计。比如说，我们有分2个小家，2个小家呢，就是每一个家，我们可能有2到3位的生活辅导老师，轮班的照顾。那这里面的孩子有可能8位到10位左右。好，那这个家里面，就是照正常的生活作息，比如说早上6点半起来，起床之后我们就做呢6点半呢，你都看我妈妈用绑的呢，6点半好累。孩子有很多的经历的哈，跟我们的是不一样的。然后起床之后呢，可能要跟着生辅哥哥、生辅老师一起准备早餐哈，然后呢盥洗之后，我们就准备一下就上学。那飞梦里有很特别的地方，刚刚主持人有提到是教育跟社政的一起的结合，沙飞工作同教育工作是。那这样子，所以我们的飞梦林有一个飞梦林学园，飞梦林学园对，就是在我们的也是在园区里面，但是它有几道的绿篱。好，这个绿树，这个是矮篱的，但是没有围墙哈，就是说你只要走一小段路，可能200多公尺就可以到学园了。那刚开始的时候，老师们就会讲说，是不是不用带书包，因为书就可以放学校之类的哈？但是我蛮坚持的，我说孩子一定要带书包，书包里面带书。带餐盒都没关系，你背起书包那是一种仪式，就是表示我要上学了。对，所以不管是100公尺、1公里，我们都是这样子。我希望就这样子。那回到家的概念，我在想说，孩子们可以看到，生辅老师、社工老师是怎么样子照顾我们孩子的。我们有一个孩子，他在分享的时候，他说他第一次。有人在半夜，因为他发烧，他第一次感受到半夜有人摸他额头的那种爱的感觉，这是他的第一次。爱人平常会感到讲，有爸爸妈妈家庭里边会感到过平常的事情，对的声音来讲，一点没感受。是，所以孩子对家庭开始有一些概念。我当爸爸的时候，我的孩子生病，我就是要这样子，对，然后会督促我们写功课啊，以后我当爸爸的时候也是这样子，然后呢看到这个姐姐是这样子照顾，以后我找女朋友的时候，孩子的妈妈的时候也可以是这样，所以影响孩子的其实是世世代代，所以就是家飞梦林 family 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我发现也真的几重要，因为我们常常会讲啊，人的几多的，我们讲矫正单位啦，哈，辅导单位，其实都讲矫正你的行为。但是问题是，其实一行为后背有几多重要问题，係講我哋啲家庭出嘅問題。是。好，如從頭到我哋錄音中講，可能伊叫下來冇看過，冇被好好照顧過。是。可能爸爸媽媽都經出嘅監獄嘅冇都識通，嚇，伊冇俾人好好照顧過。嗰時佢哋嘛，係因為嘛唔點樣去照顧別人。是。
好，可能嘛会变成俺的沙飞的负担，但是唔等现在的贵有贵神奇的一个角色，如讲俺哋唔系矫正单位，好，俺哋妈唔系干涉你也唔公口，以所谓的客服单位，俺哋系一个家的单位，俺哋一个录卡单位，录卡有嘅功能，俺哋全部睇下片。錄我哋都本愛本照顧，我哋6點半一行來哦，仲話讀書，唔可以講而你講哦，你係對冇健康家庭樣啊，你嗰種本個重樣啊，其實冇6點半行啦，做自家早餐，好，然後仲係讀書，從老人就講我過後，扒書包佢重要啊，係啊，因為扒書包能地講，能去下一啲冇健康嘅地方咧，是，嗰種我想問一下啊，等你學非夢林學園，它是一般的，它是一個。学校的分校，一个学校的分校，对，不是以黑小学、中学吗？还是只有国中？它就是我们非梦林家园跟非梦林学院是服务同一群孩子，它也没有收外面的孩子，所以它的课程完全就是为我们的孩子设计的。它有比较多的技职的教育的课程，因为这些孩子之所以中辍，其实原因很复杂，其中有一样的原因呢，是因为他的家庭，他没有办法选择他的家庭，他家庭环境没有给他一个很好的学习机会，所以呢，可能也有很多他提早接触了复杂的这些人士，所以他的学习就越来越落后，越来越落后，到了国中他完全是跟不上，听不懂，所以他选择离开学校，所以变成了中辍生。所以如果我们再用现在一般生的那样子的程度，或者是都是这样子的教育方式、教学方式的话，可能孩子还是一样，对，孩子没有兴趣。是，所以一定要针对这些孩子，我们要有特别的一些的设计，包括他的学习，包括他的辅导，他的生活起居，很多的很细节、很细微的，我们都是很用心的设计。所以这也要谢谢我们董事长信任我们团队，然后给我们最大的一个支持。因为贵少堂都安尼。能讲，我们不可以讲是矫正单位，它其实没有矫正任何的东西。矫正是已经犯罪进入司法了。我们不可以讲，也是帮个辅导单位，你们冇辅导嘛个东西，你都表面的生意有一个完整正常的路卡，像安尼的想法，冇你讲安尼的做法，我喺替白堂都，你当初都有安尼的想法吗？当我以前在当医院董事长的时候，曾经有一个孩子跟我讲，你们都说爱我，结果把我关在这里。Q 不怎样？我在想，我们花募那么多钱来照顾你，你怎么会有那种感觉？是我们把你关在这里。所以，当我们在规划非梦林的时候，我就立定一个目标，我们是自愿的。那都没关，没用这种 Q 的感觉，就是我们让他是一个让他感受到爱的地方。这当然对所有的伙伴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因为一个生意呢很让我送来喏，对，申请，他先申请，就是学校这个转介的哈，就是申请，从学校端提出申请，然后我们接到申请之后，我们就开始访视，就是学校会申请说这个孩子已经没有来学校了，那我们就去找这个孩子，还要去说服他，我们一起改变你的生命。嗰所有的生意呢，因为申请以后，如何来伊哋用爱来打造伊嘅路卡。休息一下哦，等下我哋埋嗰度個精彩嘅故事。歡迎過來福起來嘅，今日我哋咪有啲新嘅來賓，我哋喺沙港林秀春，有嚟同我哋講一道非夢林嘅學生嘅故事。歡迎秀春先生。好，主持人、觀眾朋友，大家好。我哋幾多我哋頭頭提啲問題啦，好，你講我哋呢生意呢，嗬，按樣嘅入來啊，申請係咪？係啊，這幾年我們的成效算非常好。從最早家長拒絕讓孩子進來，因為怕被帶壞，到因為這幾年成效很好，所以申請的人還蠻多。我記得有一次我們在審查委員會。因為我們審查都是希望最困難、最危險的要趕快進來。那個本來我們就是排序1、2、3，我把它排第3，因為他還有到學校，
但是就是父母被关这样而已。卢卡巴有你吗？有祖父母，有阿公阿婆哈。阿公阿婆。但是看来过后啊，卢卡还是有人啊，有个医学教。但是那个辅导主任在报告的时候，我马上把它改第一。他说，如果我是要头的话，他是我的首选。哦。因为孩子缺钱。哦，缺钱。他的父母，他的祖父母阿公阿婆是排斥他们。哦。他一个人住在主厝。好，可是用俺的那种俺的那条件来看的嘛，好，因为有阿公阿婆哈，但是卢卡嘛有地方黑，但是其实真实的情形係講，第一，伊冇錢，第二其實阿公阿婆冇得照顧伊，係啊，但是伊又鬼聰明，係咪？係啊，嗰個談到安尼，你夾個擺天三個排天地都錯嘅，係啊，係啊，因為創安尼生意的真實路，你講嚟講，安尼幾多事情路係事情發生咧，我哋能提救。其實填滿的，填滿。嘿，個創案的生意呢，其實你看高富主義，伊都有看到問題可能會發生的。嗰時候伊人都同講，嗰時候你都夾個把二 T 三嘅改咗 T 的。個創案的沙講，其實同幾多學生嘅強下係，你從唔看到安尼學生嘅，你開始係養團的學生嘅強下，呢度全部國中生嘅叛逆期呢。嘿，有樣，國中生有一點嘅成熟嘅有一些想法嘅。啊，毋過呢，伊哋來自無一樣嘅家庭，也無一樣嘅問題。啊，毋過吼，其實我即個要回歸到一種叫做家庭嘅概念，因為我即個嘛係基督教徒，咱免講，伊哋都係睇家庭都缺一種嘅東西。嗰時候就當我哋父母年嘅時間，我哋可以補嘢應該愛彌補也一部分。嗰時候我即個免到，我即個同我細人哋咪係安尼相處，我同我細人哋散步。嗰時候呢，我哋常不是會講，沙講我同我哋服務對象一講話是就飛談嘛。我哋大部分我哋用坐下來去談法，我會講吃飽飯了來散步。啊，慢慢呢，一定定完全吃飯以前，我先同佢約，小姐，啊，但係吃飽飯我同散步，啊，一定會安尼同佢約時間。你表示要同講心地花時間啦。係，我哋推定呢距離。如何解決？咁我有伊啲問題，即係講，伊啲係來自按度無共樣嘅問題嘅家庭啊，我哋講問題啦，可能有多多少少有一些冇俾人照顧到，但是伊來嘅時候冇可能講馬上都同安好啊，佢唔係用樣嘅方法去，樣講得到伊啲聲音，冇得講俾伊啲提供，也係伊啲安心嘅地方啊。伊啲來到非牧年嘅時間，伊啲咩會講呢？其實我會談到有啲那度嘅聲音咪講，小姐，佢講呢，我唔講乜㗎，係講本人打，因為你都會全部都聽見到。係，我講唔錯嘛，佢講我本人打咯，我講唔知咁冇打人都好誒，但係呢，一定有一定社會問題嘛，但係一定一來開始嘅安步誒，我一天我去一定嘅世界食飯，我坐也神後，其實一定嘅學長，我哋我天天嚟讀一陣，醒來呢，你就照顧，嗬，讓我照顧，一定會老姨，一定會老姨講，讓我照顧啊，係啊。其實飯嘅時節，是夾菜嘅時節，一定會老姨講，都是一個哦，都是一個哦。其實一定慢慢嚟，食飯咧，也是最輕鬆嘅一個時間嘅時節，一定慢慢嚟會推嘅。醒來會感覺講，哎呦，學長對我幾好，醒來可能。也個先退，也個休息，個接近，我哋都安排講嚇，家唔會擔任一個接待新來嘅學弟嘅一個角色，照顧者，照顧者。上頭到我哋演講有講，其實我哋一提起非牧年嘅嗰種聲音嘅地位，早晨向來，平常你講，一定同一般嘅家庭嘅聲音響樣啦，嚇，一定馬去學教，嚇，啊學教古來也響咯，你哋要安排埋個課程。又有上多安排得當精彩啊！其實我哋拜一嘅時間安排得吼，食飽飯呢，一定要洗碗明天呢裝馬個中秋嘅7點半，一定最上愛去嘅一個地方，我哋潮州嘅夜市。係禮拜一嘅潮州夜市安排得我比夜市，我哋問講夜市有乜個好？參係我哋每3年100個人分100個人，100個人，一定要學心用嘅用啊！嘿，100個人用又有適當，
又有料度，又有高度，还有爱生度。好嘿。错，嗰时我特别教伊，做嘛爱生度唔掂嘛？阿明讲，伊在100个月呢，又唔咩几度？唔掂嘛？有上时喺度生意呢吼，精力旺盛啊！啊，摸到啲嘢，摕好嘢呢，哦吼，伊个玻璃，伊个做个种花嘢，唔爱赔钱呢。错，一定要有个经验，嗰时一定要协钱协起来。这个打发的玻璃都这个一块。错。啊，半夜的时间，我哋要太鼓，打太鼓。太鼓哦。嘿。伊定其实也太过100年的时间，董事长一个连接一个最好的朋友，募集也贵族的太古，我哋家下听明，也就生意呢，一样蛮大，速度拖唔得嘅，唱起我哋唔好忽略到，一定啲节奏感，一定真勁過厲害，速度冇唔該正確，但係呢一堆嗰種嘅鼓上嘅旋律，韻律感啊，節奏感，嘿。啊，像拜三拜四，我哋有常時會安排嘅戲劇課程。我哋呢神法輔導員其中有1、2、3，而且讀戲劇課嘅，會用戲劇嘅一種嘅口場嘅方式，為等其實我用嘅抒發一人嘅情緒，調整。戲劇治療的。對，用嚟講法哈，用嚟變配音嘅角色，藝術治療的概念。去做無強嘅成分係。啊，禮拜四呢？拜四有常時吼，自由嘅時間，我哋有常時我哋退嘅時間安排一閒閒嘅時間，伊就無計計啊。我哋拜四嘅時間我哋會安排，有常時我哋會搞本身人哋搞桌遊。咁講我哋每一章嘅我哋要安排一班嘅品格教育，其實品格對下條生意個重要。佢重要喎。係，嗰時我哋咧先生又要講睇下品格教育地度嘅嗰度課程，誠實，係喺對人嘅尊重，嗰度課程，嗰平常嘅一個方式，本一條生意咧，人嘅生活當中，要要學可以運用。佢禮拜六、禮拜五咯。拜五其實係條生意就最強嘅，如果貴起嘅。哦，嗰時伊哋唔係。伊禮拜全部都好講，伊哋還是要顧起伊哋人生嘅家庭，係咪？錯，拜五嘅時間其實我哋入邊唔係長期嘅嘛。嗰時講我哋最重要嘅一半日嘅生意呢，禮拜日晏晡頭8點以前就入來嘅，拜五下課嘅一定準備好，一定都卡，就我哋帶一定轉去。啊，有台灣呢，睇下嗰叫嘅時間呢，一定要學習到咁樣嘅操作啊，過去。嗰時講也係一個方式，都看你我哋接伊。一半日就生意嘅感覺講，伊呢本人表現嘅，伊還是有啲錄卡。錯有。嗰時其實也算一個，佢特別的一種技術家庭用嘅一種寄宿家庭的一種形式。如果真的沒有家可以回去，他還是可以禮拜六、禮拜天在家園。係啊，其實啊，你冇講伊其實伊來伊啲本伊係本愛人養成的家庭，表現的一個聲音的，他其實放假的時候還是可以回到他自己原來的家庭。但頭頭伊講的太古，你講頭頭講太古係董事長係募集而來，係咪？佢係一定要口場咯，因為我睇我哋呢，網絡上有看到人的聲音嚟打太古的一種形式，打相當好。係咪像我哋董事長同我哋說明，係太古的口場一樣嘅一個發展的過程。我們因為孩子他這種青少年，他有很多精力旺盛，還有情緒抒發，打鼓是一個很好的可以抒發。因為就像我們在看古時候的戰場，鼓舞士氣都是打鼓，對，就是用鼓聲。我們最早的時候是所有的學生全部參加，到慢慢的去，但是有些孩子他會排斥，但我們後來就是用鼓勵成為。你必須表現很好才可以參加，可是變成一個獎勵的方式。對，獎勵。我們所有的這些生活的細節裡面都帶着鼓勵跟獎勵，而不是排斥它。我如果大家不管你好不好，大家都有。對。好，其實安尼嘛唔好哈。對，我們都是一個。好嘅東西，你表現好，我哋可以來打太鼓。跟住伊打太鼓呢？講起來應該有12、13嘅，啊，其中有太鼓、有中鼓，有中鼓，係咪啲看到係？係。咁平常如禮拜二嚟訓練係咪？係啊，我們曾經在優人神鼓，它的全省行腳做開鼓。哦，真的啊？我們也在台北愛樂的成果，它的成效發表全國的，我們也是去代表開場，一個很好的成效。嗰時唔單止搞生意咧，學太鼓，表現嘅精力可以發揮，而且嘛有對生意嘅品德可以創意。我哋休息一下，我哋馬上過來哦。
欢迎过来福起来的，今天听我们现场，听我们的罗院长，还有我们的沙公的小顺姐。是。我想问一下吼，我对你的那个飞梦林有一个飞梦林青年咖啡馆，是咪？想问一下，你当初做嘛好想要做一个咖啡馆哦？其实，在我们创办飞梦林家园的时候，我们就有发现到，因为它就是为了解决中辍的问题嘛。我们台湾的教育政策里面，中辍就是9年，我们现在是9年，是义务教育是12年，但是强迫的一定要完成的是9年，所以到9年级之后，家园就要结案，就要离开家园了。那我们在想，其实孩子一进来家园的时候，他有2个议题，一个是家庭功能不好，一个是学习不稳定。但是他学习如果是已经稳定了，可是他的家庭功能还没有恢复，可是还是得回去。那我们在想，有没有可能这些孩子如果回到家里，回到原来的，他只是9年级，他只是15岁，就要让他自己一个人面对社会，这是我想你跟我在15岁的时候，可能能力都还不到，要独立生活。可能陪你一待一鬼去是，所以我们在想怎么办？这其实1年之后我们就看见需求了。那这样子的其实，在这样子的一个服务的过程里面，我们也是很感恩我们的彭董事长。我们在想有没有可能，我们为孩子多找一条出路。可是有啲咖啡馆，你去接触到讲，我哋咧生意呢，各种病业好，伊就话有啲地方，你嘛可以继续去照顾，是，好嘛可以去训练工作嘅啲地方。可伊哋去咖啡馆要训练冇？训练当然要啊！他在要进去咖啡馆之前，我们其实在前端他要上了9年级哈，因为其实咖啡馆工作要满15岁才可以，好，这是我们的劳基法有规定哈，我们不能违法。那在前端，在孩子9年级的时候，我们就开始安排一系列的课程。这个课程里面有包括怎么样子写履历，怎么样写自传，是，所以我一定要训练啊。因为你的学生的哈，你们毕业都可以应聘哈，怎么还把写履历呢？所以我们就要让他在进入咖啡馆之前，其实是要有一个正常的，你去求职一样也是要这样子的一个程序啊，不是我是飞梦林的，所以你要请我，不是。可是你的我本生意的地方，我本来都飞梦林的生意呢，我毕业咪一天都可以去咖啡馆。不是，所以一定要前面还是一样，要跟一般的社会一样，你还是必须得要学会写履历，对，要介绍你自己，是要找工作，怎么找工作，所以这些能力的培养，不管是内在的、外在的能力，我们都是要训练的。外在能力就是他的技能，好；内在的就是他的态度跟他的价值观。所以这些在前端这边，我们就要开始了。咁呢，比如讲，伊的生意呢，我已经写好履历啊，嘛去面试的啊。你譬如呢，你会变用来训练啊？在训练我记得在咖啡馆刚开始的时候，我在家园工作完了之后，我就要赶到咖啡馆去。那时候我现在也是啦，我会2样工作，一样工作就是收银，一样工作就是洗碗。那我是备胎，因为孩子其实刚开始的工作态度这些都是还是玩心很重的，你永远是当天才会知道他会不会来上班，所以从态度，从他的这些的训练，我们董事长有要求每天要泡一杯咖啡，那咖啡就是要拉花嘛那所以我们董事长一天要喝很多杯的咖啡。可是训练给你的生意我泡一笔，是有拉花的咖啡。拉花的咖啡，那。后来孩子们非常的用心你知道吗？孩子连外带杯都拉花，我就说无所不拉，所以孩子他也很珍惜这样的机会。当然，不是每一个孩子都是成功的个案，我们也有失败的，我们也有一天
就阵亡的，对，所以这个过程非常非常的辛苦。你有想过，唔单止讲很人的生意呢，其实我哋广东人，其他生意呢去寻工作嘛系啊，可能你去2年3年，真是都冇办法，如拄唔掉，如过去嘅。咁像人，我因为我哋庙路可以看到人的传统嘅嗰種菜式啊，吼，其實幾講呢，幾完整。唔好講佢我哋有啲位研究都講我哋哦，可能迄個輔導機構，剛好咧菜式都感覺夠普通一些哈，反正人如要講算天數啦，可是你的唔會呢，你的每一個套餐就要講，都幾完整。好，我能夠歸商業化，歸具有競爭力的一個套餐，中人的套餐你係滿足的呀。其實我們在設計套餐的時候，哈，剛開始其實也是有一些發展的歷程，哈。剛開始我記得，我們有一道菜是現在也還是一直維持，就是一夜干哈。那我們董事長很堅持，一定要那一尾魚一定要幾公分，然後要多大，然後要經過一夜的多少的時間把它烘乾，就是晾乾啦哈，對，曬乾。然後呢，這樣子製作，其實這些的過程我們都把它畫成文字。讓孩子他可以操作，我們也沒有用很複雜的。好，那當然這些孩子我們的訓練培訓比一般的還要嚴格的原因，是因為我們不是保護型、庇護型的。比如說有一些機構其實它是身障的，那有一些我們政府就對身障的這個機構的這個有一些的保護，比如說我一定要多少比例的採購，好等等，我們沒有，我們是正常的孩子嘛，他長得是正常的，好，所以要訓練這些孩子，不是我們也不是應付說，要幾人次服務幾人次，我們就是要真正訓練孩子具備有跟社會上競爭的這個就業的這個能力，所以我們在菜單的設計上面就是像一般的這樣子的一個水準，所以。真的是孩子要很。可是一開始你的本的聲音的語言講，你的沒有給你特別保護的東西，你們不是讓人家特別保護的。是。你的愛，你的同一般人係窮樣的，你的愛努力，好，你的可以同人的沙飛加不到上面。是。種人同聲音的，像人的沙講同聲音的相處很多時間，有可能聲音的某個變化係唔感覺到佢感同的。聲音的變化哈，以音樂的變化，有陣時候我會感覺講，或者講我感覺啊。我弄咗一下，聲音我懂也一個部分咧。嚟講一個，頭先講到咖啡館嘅一個聲音咧，嗬，人家伊個厲害，伊個用心提煉，個用心提煉咖啡館咧。有一擺，我哋要請伊過來，伊當初很樣嘅準備，考證照，中餐個烘焙嘅證照，冇一對學啲後，佢嗌嚟緊張啊，嗰時，我哋學長過來嚟來對待鼓勵的時間，一講一句話，我對得起薪水。一路講最重要哈，是這個觀念非常重要。是，對，所以呢，一條聲音呢，哈，以明日不管係咪同藝人，不管身份輔導人，還係同藝人沙講，其實該做嘅工作，該做嘅一定身份好嘅一定嘅事情，同藝人接觸該多。嗰時我哋我平常嘅時間，我哋如果觀察伊乜嘅需要，對，甚至佢從嘢講，雖然講聲音嘅聽我哋多嘅，但係我哋還有個工作，沙工嘅工作，我同ลูกค้า推定嘅家長推定ลูกค้า嘅愛工作，聲音嘅5日睇啊，過去2年，我哋嚴重不是話講已經進步有多分咧，嚇，本來進步有退步嘅，退步嘅還過多，叫係嘅，嗰時講我哋愛同家長。合作，嗰時我哋更加有啲聲音嘅家長真嘅，本我哋該學咯，一定該啲，我哋按樣嘅輔導有啲聲音嘅，因為啲聲音嘅仲愛貴去，係嗰時有啲聲音嘅真嘅。嗰時對人家沙講嘅角度來講嘅話，其實唔單止要聽出我哋嘅聲音嘅，其實你嘛要聽出也有眼神嘅家庭，好，比如定用我一提供蠻很多。正常嘅身份，好一啲正確嘅身份。像頭先你講嘅幾句話講，其實我對得起我薪水一件事情。其實我講出嚟嘅幾句話冇簡單嘅。對啲你即個要對即個要有啲痴心。先一講，你對這個眼神有一個正面的看法，比較正面的看法，你才會想說我對得起我自己的薪水。所以其實更加幾種人蠻唔到可能講出嘅幾句話來。其實伊對於這個做所有嘅事情，伊會感覺到滿足。
满足而且满意。都唔同到伊讲，但生意呢，还没有要考证照。考。那证照费用万元存哦。哦，这个老严重哎，你也有计划了。孩子们叫我院长妈咪，所以其实我是妈咪就要付钱嘛。那我其实个人的能力其实是真的是很微薄，那尤其是我们在专业上面要付出，就是要很努力啦哈。那我曾经有一个要分享一个非常感动的一个帮助者的故事。有一年台风，我们家园受了很大的一个破坏，那个时候估算起来大概10几万。那我有一个企业界的朋友，也是我们董事长的朋友，在国外，他看了我的讯息之后，他就跟我讲，他说：“罗院长，把账号给我，我星期一回去台湾处理，你专心顾好孩子就好，钱的事情我来。”所以其实世界上还是很多温暖，很多温暖的，我要特别感谢。各种愿意天数了哈，真的真的，他说你把孩子好好的顾好就好了。可是我哋嘛有啲级别讲，各种喺我哋平常嘅人嘅话，好，我们一般人我哋想要天数我哋呢非梦灵我哋家人嘅话，我哋有乜嘅方法可以联络到我们的呀？电话就是在官网上面，我们的基金会的有官方的网站哈。官网如打非梦灵，如前面都还买。可以，非梦灵可以打非梦灵可以，但是非梦灵有2个单位嘛，非梦灵家园跟非梦灵学园，所以可能就是打善惠恩。善惠恩基金会，社会慈善基金会。对，打善惠恩3个字就可以了，是。虽然一路行30年来行嘅跌跌汪汪，但是一群人另一年的行嘅事情，係做嘅事情係錯嘅。可能伊能得到嘅飛機個少，嘛唔前多，但是伊能會繼續行下去。今日貴感謝我哋呢羅院長同埋哋呢沙公來到我哋現場。謝謝大家，請大家一起來關心我們的孩子，謝謝。其實好，等下我哋話嚟運通。大家好，又到誒好好運動嘅時間了哦。今日永新老師要來教我們的毛巾操哦。你哋毛巾準備好誒冇？來放起來，吞永新老師同下來做運動嘅哦。好，準備好誒哈。好，來搶咱的2隻手打開來。好，不用嘅緊條。好，完片3、4，好1、2、3、4，好，來揾我嘅右手片，1、2、3、4，1、2、3、4，好，2隻手邊嘅緊條空，來畫眼圈呢，撈眼圈，1、2、3、4。好，第前面撈眼圈呢，1、2、3、4，好，2隻手邊嘅後腦勺，好，來做一個彎側彎腰嘅動作噶啦，1、2、3、4，好，回到中間，好，再來。第一個左手片，哈，1、2、3、4，好，搶過來，好，拿潤的毛巾，好，拿放起來哦，好，第一個前面一樣來做一個划船的一個暖身操，哈，來右腳，好，個左腳，好，來做一個划船的動作，好，1、2、3、4，來做試下，6，加油哦，7、8、9、10，好，手放起來，好，彎右腳，好，扔出去，一樣弓箭步來做一個划船的動作，開始了哦
1、2、3、4，加油！6、7、8、9、10，好，过来。好，今天呢，来做一个上下推脚背的动作哈，来加呢数，做一个交叉上下交叉的动作。好，准备哦，好，开始了哟。1、2、3、4、5、6、7、8、9、10，好，请好哦。暖身迄个，我来做一个主要的毛巾操运动的哦哈。第一个动作，来做一个抬膝步。你的手哈拿润毛巾，不用下来的时间，你的脚哈，你的脚七条哦，压上来，好，弯片压上来，好，可以吗？压上来，尽量接近你的肚子哈，压上来，好来试试看先哦哈，准备开始来，1、2、3、4、5、6、7、8、9、10，好，那先做10下。好，今天呢，好，前面呢做下来，来做的旁边的哦，哈，做薯片，好，踢出去哦，踢，嘿，安尼踢出去，好，按个脚不是按侧，做安尼板板，好，自然板板，就可以，好，左片踢，嘿，右片踢。好，我腰的那种线条会更好哦，哈，来消除腰部的赘肉哦。好，来准备哦，开始哦，来，1、2、3、4、5、6、7、8、9、10，好。做右片来做下来，更加来做后背，后背向后面夹上来哦，我脚向后背夹上来，好，转过来不能看一下哈，让我后背夹上来，好，后背夹上来，鼓一下后背夹上来，鼓一下后背夹上来，好，来准备哦，后背夹上来的时间，你手好的上面呢，伸上来哦，好，准备来。1、2、3、4、5、6、7、8、9、10，好，有刚刚冇，可是可以穿的哈，来增加你的心肺功能，同埋能消耗你的卡路里哦。好，更加的前面走右片走，好，再来对的后背哦，哈，准备好了吗？准备好呀，腾来，轻上通下哦，抬膝步，准备好，开始来，左脚右脚，3、4、5、6、7、8、9、10，好，记得了哈，好，左右片嘿，来做嘛呀？做一个左踢出去，右片踢出去，还记得吗？嘿，左片踢，右片踢，好，准备来哦！1、2、3、4、5、6、7、8、9、10，好，系了做哪呀？那呀，后背，嘿，后背哦，后勾脚，哈，来，1、2、3、4、5、6、7、8、9、10，好，还能做一个缓和哈，来，吸气，吐气，再一次吸气，吐气，第3摆，吸气，吐气，好。
更到了进阶版的哦，头都还没抬膝，更加加了跳风来，好，增加你的心肺功能哦，我的心脏哈，我跳得比较快哦哈，那你跳啊，跳风来，好，可以吗？跳风来，好，左偏右偏喊跳风来，好，踢喏，踢哈，右偏踢，左偏踢，好，后背喏，后背嘛系，好，跳风来。跳风来，好，甲跳风来哦，等下会好音别好哦。好，来吸气，准备好了吗？啊，准备哦，开始哦。好，抬膝步，准备开始来，1、2、3、4、5、6、7、8、9、10、1、2、3、4、5、6、7、8，后勾脚来，1、2、3、4、5、6、7、8、9、10。好，那休息哈，好，缓和一下哈，来踏步哦，吸气，吐气。好，再次吸气，踏步，吐气，好，吸气，好，来做一个缓和运动哈。好，来右脚，好，来扔出去，做一个弓箭步的动作。好，扔出去，按后背注意哦，我后背的脚一定要伸出来哦，咱可以绑动后背，哈，后肩肌群哦。好，再下去一些。可以哈，做停留。好，慢慢的，好，前面的脚给放来，好，勾脚，好，我看到来背哦，我来伸出咯，唔看呢，好，步背哦，伸出来，从一个椅子凳的样的，从个坐嘅样的样出，2、3、4、5、6、7、8，好，过来中间，好了，稳偏弓箭步，下去，做停留，1、2，加油哦，3、4、5、6、7、8、9、10，后勾脚，1、2、3、4、5、6、7、8、9、10，好，吸气，吐气，好，吸气，吐气。今日的运动哈，感觉激烈哦，好，我感觉哈，我心跳加速了，血液循环也变得好了哈。加下摆呢，还会搞个多不同的动作，不同的运动哦。好，多谢大家的收看哦，好好运动，我们下次再见喽。